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乐乐。今天我们家里要来做豆瓣酱，有很多朋友想知道我们豆瓣酱是咋么做的，今天跟到我的视频来看一下。豆瓣酱的话要选这种红辣椒来做哈，先把辣椒把子这哈，现在来把辣椒淘洗哈。 把光椒多淘洗2遍，光椒一定要沥干水分才行。做豆瓣酱肯定少不了这个霉豆瓣，我们来把这个豆豉瓣子来洗一下。豆瓣酱里面的灵魂就是它，霉豆瓣，好香哦！ 淘洗好了要沥干水分。现在我们来把姜洗哈，最好用这种制姜，它的味道更浓一些。把它掰成小块，因为这个小缝缝里面有泥沙，要把它洗干净。你们晓得这个工具叫什么名字吗？在我们这叫刀破耙，我早把它们打出来。这个用来洗菜非常好，几下都洗干净了。你们看洗的干不干净呢？这个姜是不要去掉皮的，洗干净了沥干水分就可以。这是我们提前剥好的大蒜，也要洗一下。所有的东西都洗好了，这个辣椒也晾干水分了，可以去打水煮了。 现在来把姜蒜打一下，也要打碎。刚才这个辣椒我们大致称了一下，有差不多50斤，然后我们放20斤的霉豆瓣进去啊。那个姜蒜按照个人的口味放。 就没得一个具体的比例的。放点桂皮，增香的。大锅，麻辣花椒，那是干花椒，也是根据自己想放好就放好了。放一点白糖提鲜，再放点白酒。 我这一盆大概有75斤，我们现在放10袋盐进去。做豆瓣酱一定要多放点盐，因为它是靠这个盐保鲜的，做好了可以放1年都不坏。而且它是调料嘛，不是拿来直接吃的。现在我们把它和匀，这一步非常细腻的。 现在就可以煮汤了。所有的东西都要保证没得水才行。最后一步的，放上那个素菜籽油，放上面。 放菜籽油的作用就是防止这个豆瓣酱长霉长花。最后把它密封，腌1过夜就可以了。腌的地方一定要是阴凉处。腌好了之后，到时候拿来炒菜呀、炖火锅呀、做干瓜都可以。这个比外面买的要好吃得多哟。好香啊！